炎炎夏日减肥瘦身，做什么运动可以既消暑又有趣呢？答案是溜冰。在冰宫里面，不但可以吹着舒服的冷气，还能享受滑冰的速度和乐趣。放暑假了，您可以帮家里的小朋友规划什么样的休闲活动？一起去看看。像舞者一样优雅地滑过冰面，力度的回旋动作像跳芭蕾舞。还是这种嬉皮士的新流行滑冰动作，不同于其他的运动，滑冰可以帅气，也可以很优雅。许多小朋友看了就想尝试。看到好玩就学了，就感觉很棒。看别人溜很好玩，就想自己来学。有时候跌倒，然后呢，有时候溜来又溜去，然后呢溜来溜去又交到很多新朋友，所以我觉得很好玩。它是一个结合舞蹈、体操。甚至是芭蕾的一些动作，但是它比这些运动更多了一项，就是速度。滑冰场外围的小朋友看到场内滑冰的人，满是羡慕。我想要进去溜很多很多的方式，这样比较好玩。在外面就只能一直溜轮子，我不想要一直溜轮子，我想要溜别的。要想在滑溜溜的冰上滑冰，看看这位新同学冰上走路的姿势就知道很不容易，尤其对初学者来说是一大考验。抬脚之后才能够去溜，所以他一定要先学会如何在冰上抬脚，之后他才能够掌握如何往前溜。那如何往前溜，他的脚一定要站外八字形，外八字形站好之后，一步一步再学习往前走。刚进来的时候不知道重心放哪，可是刚教练有教我们，然后重心放好之后就会有比较好。一开始就有时候一天摔好几次，就后来不想溜，但是下一次来的时候又更想。体验冰上速度、水口基本技巧，您也可以轻松享受滑冰的乐趣。新唐人亚洲电视，佘志成、林秋霞，台湾新竹采访报道。